我不开心不是因为别的，是因为我觉得我自己这个胖子就无所谓了，因为本来也是这样的。我只是觉得在这种舞台上，其实我可以跳很多种舞，但是因为我觉得民族之间，我现在就是在社会中不受大家认可，但这才是我们中国真正的东西。所以我一票都没有，也无所谓，我必须要跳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吃饱喝好，喝酒去了，拜拜。